蒙面财经，朋友们好。那昨天呢，这个各种加密货币是暴跌啊，不管是比特币、以太坊还是狗狗币啊，各类数字货币呢都是惨不忍睹。那今天呢，就跟大家聊一聊我对加密数字货币的观察和判断。那加密数字货币的带头大哥呢，比特币啊，自08年底、09年初创立以来，从最开始的默默无名啊，到最后的大放异彩啊，甚至呢，到最后带动了一众各式各样的虚拟货币的轮番上涨啊，不得不说呢，是人类投机史上的又一里程碑式的事件。那在4月14号呢，也就是各类加密货币总市值的一个高峰状态啊，当时呢达到了2.31万亿美元的总市值。那其中比特币的市值呢占据了半壁江山，市值呢达到了1.2万亿美元啊。同时呢，在当时苹果的市值呢是2.25万亿美元啊，也就是说全球加密货币的总市值已经超越了苹果的总市值。那当比特币的行情呢走到2月中下旬的时候呢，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个带头大哥呢的行情走的是越来越费力了，资金呢也开始追逐各类五花八门的数字货币，也就是这些2线和3线的这个狗狗币啊、以太坊啊那些乱七八糟的数字货币。那这个和我们在很多投资投机市场里面见到的现象呢，其实非常类似啊。比如说股市某个行业的龙头老大啊，最先呢走出一波波澜壮阔的行情啊。当这个龙头呢股呢可能翻了5倍、10倍以后，市值呢达到了数千亿的体量。那这个时候呢，你再推动这个品种啊，需要耗费的资金量呢越来越多、越来越大。那这个时候资金呢会转而去关注啊同行业的2线、3线公司的股票。那推动这些同行业的2线、3线的股票呢，需要的资金体量啊比较小啊，容易推动。那但是往往当这个2线、3线的这些阿猫阿狗啊，这些公司呢都开始群魔乱舞的时候啊，也涨得这个差不多的时候，那这类资产呢也将近尾声。同样呢，我们在虚拟货币上最近几个月呢，也看到了同样的情形啊再次上演，就是这个比特币呢，从2020年3月份啊，当时疫情那个低点翻了10倍以后，达到6万5千美元一枚的高点以后啊，比特币的总市值达到1.2万亿美元。那这个时候呢，加密货币呢带头大哥啊开始走这个震荡横盘的行情，资金呢开始转向炒作这些小的品种、新的品种。那炒作资金呢也能够推动这些小币种啊，比如说狗狗币啊，几个月时间翻个几百倍。那其中呢啊，最有代表的啊，就是这个特斯拉创始人 Elon Musk 啊，他力推的这个狗狗币。那 Musk 呢，可以说是数字货币的顶级的带货大师啊，他基本是每发一个推特，每说一句话，都可以给这个加密数字货币市场呢带来极大的震荡。那先是在2月4号啊 ，Elon Musk 发威特说狗狗币是人民的货币，还配上了自己把狗狗啊这个狗狗捧上天的图。马教主呢，可以说是一声令下，让无数的信仰者呢就冲入了这个狗狗币。那价格呢当即就上涨了50%啊，从0.03美元呢飙升到0.05美元。那在2月8日呢，这个特斯拉宣布啊支持比特币呢购买特斯拉。那这一动作呢又一度带动了比特币啊最后的上涨。那在4月1号的愚人节呢，马斯克呢又发推特称 SpaceX 火箭呢把狗狗币啊送上月球。那送上月球呢成了狗狗币的口号。当天呢，狗狗币价格呢继续大涨。那到了4月15号呢，马斯克再次发文啊，并配上这个西班牙的艺术家 Joan Miró 的这个知名画作啊，对月狂吠。那人气十足的狗狗币呢，彻底的开启了这个波澜壮阔的暴涨。那到5月8日啊，也就是最高点，直接呢涨到了0.739美元，创造了3个月100倍的这种神话。走到这个时候呢，可以说啊，各类加密数字货币呢也走到了巅峰。那之后呢，随着比特币老大哥的走弱啊，各个币种呢都开始出现了跳水啊，尤其是在昨天5月19号这一天，那各个加密货币的币种呢出现了集体的大暴跌啊。那这里面呢啊，有人认为这是这个马斯克啊，他这个在一期节目里面啊，他这个5月8号参加周六夜现场的节目里面呢，他这个承认了狗狗币呢可能是一场骗局啊，这个直接导致了狗狗币的这个腰斩。那不管怎么说啊，在这个各类加密数字货币呢，其实在走到2月份啊，到5月份以后呢，基本都是2、3线的这些数字货币呢在上涨啊，疯狂的上涨。那比特币的龙头老大呢，其实已经开始走震荡行情。那往往在这个时候呢，其实
这个投资投机者啊就应该谨慎和注意啊。这个像和其他的投资投机市场是一样的，当这个一线品种开始走入震荡，二三线开始群魔乱舞的时候，其实往往呢也就是行情啊进入尾声的时候。那再加上与此同时吧，5月18号晚上，这个中国互联网金融协会、中国银行业协会还有中国支付清算协会，它就防范虚拟货币交易啊炒作呢发了一个联合公告。那这个公告呢，它是说是用来落实啊之前人民银行等5部门此前发布的关于防范比特币风险的通知，还有关于防范代币发行融资风险的公告啊，然后对这个虚拟货币呢进行规范。然后这个3个协会呢公告强调说，近期呢虚拟货币价格暴涨暴跌啊，虚拟货币交易这个炒作活动有所反弹啊，严重侵害人民群众财产安全，扰乱经济金融正常秩序啊，给这个虚拟货币啊，这个做了一个定论啊，而且说虚拟货币呢是一种特定的虚拟商品，不由货币当局发行，不具有法偿性啊与强制性等货币属性，不是真正的货币，不应且不能作为货币在市场上流通使用，不具有与货币等同的法律地位啊。所以大家可以看到，从官方的角度啊，进行了非常的这个一个严重的定性啊，这个属于严重侵害人民群众财产安全的这种和扰乱经济秩序的这种活动。所以呢，也是受这个消息的影响啊，整个这个各类的加密数字货币啊受到了很大的这个冲击。同时呢，也是在5月18号同一天，这个内蒙古啊，因为这个当地的电比较便宜啊，所以说他们比较喜欢挖矿。那内蒙古呢，自治区也出了一个这个文啊，叫关于设立虚拟货币挖矿企业举报平台的公告啊。这个公告呢，要求啊全面清理关停虚拟货币挖矿的项目啊，然后充分发挥群众监督保障作用啊，这个鼓励呢对这些设立虚拟货币挖矿的企业进行举报啊。受此种种的消息吧，不管是整个本身的数字货币的走弱啊，市场流动性的这个收缩啊，还有这个中国这边各个监管部门的监管政策啊，整个这个数字加密货币呢，都在5月19号这一天迎来了大跌啊。好，那我们讲一下后面最比较关键的啊，就是加密数字货币的创立呢，其实有它的时代背景啊。这个时代背景呢，就是08年的金融危机。那之后呢，大家知道啊，以美联储为代表的全球央行呢，就走向了这种量化宽松的这种道路，也就是所谓印钞啊无极限的道路。那我想当时比特币的创始人中本聪呢，他也是看到了这一点啊，就信用货币的精髓啊，也就是法币，我们现在所使用的法币的精髓呢，在于信用。但是当央行呢，这个法定的这个印钞机构啊，已经开始滥用这种货币发行权，走向无限量化宽松的歧途之时呢，法币的信用呢就会受到挑战。那我想比较合乎逻辑啊，或者说比较顺应时代的呢，就是啊一种新的或者说不受央行控制的有限定数量的这种新型货币呢，确实有它诞生的土壤。那这个呢，就是比特币创立的时代背景。但是我想说的是呢，啊走到今天啊，通过我对它的观察啊，这个大家可以看到啊，这个加密数字货币虽然从资产规模上它已经成了气候啊，也就是这个 asset class 这个资产的类别，已经呢在整个的资产的这个大类资产的配置上呢，已经有了一席之地。但是央行的这种法币啊和加密数字货币啊，究竟在未来谁能胜出？目前的判断呢还为时尚早。尤其是呢，其实观察最近几年来这个加密数字货币的走势啊，我们可以看出它并没有逃出这个央行的流动性啊推升的这个大逻辑。那我们来做个简单的回顾，在2017年时呢，当时得益于全球流动性的宽松和良好的这个经济基本面啊，比特币呢当时是大放异彩啊，一年呢涨幅20多倍。但是随着2018年呢全球流动性的这个收缩啊，尤其是当时美联储4次加息和缩表，还有中国的央行的去杠杆政策啊，那这两种夹击之下，比特币呢从2017年高点的2万美金一枚啊，下跌到3000美元的低点，跌掉了85%啊，可以说是令无数投资人爆仓。那当时的包括这个风靡一时的独角兽企业啊，比特大陆啊，也折戟在上市路上。那之后呢，随着2019年全球央行的逐渐转向啊，我们从比特币的月线图上也可以看到，比特币呢从2019年底开始啊，这个从2019年初啊开始见底回升，之后呢缓慢爬升啊，涨到1万美金一枚，而后呢又慢慢回调。那好，这个最关键的一个节点来了，就是2020年3月份史诗级的这个疫情和这个随之而来的史诗级的央行流动性的宽松。
那2020年3月呢，可以看到比特币呢也像其他投资品种一样，包括我们看到的股市啊、大宗商品啊、楼市啊，都在2020年3月份见底以后开始攀升反弹啊，而且是剧烈反弹。那之后比特币呢，我们看到也是一路上涨，到了一枚65000元的这个位置啊，最高点翻了10倍。那当时各国股市、楼市呢也是跌创新高啊，所以我想说的是什么呢？就是数字货币呢，虽然是基于对央行法币的不信任而诞生和创立的，但是到目前为止呢，它并没有超脱出央行流动性推升行情的这种分析框架。它呢也和其他投机品种一样啊，受到全球流动性宽松与紧缩的这种周期性的影响。这个呢是分析加密数字货币的关键啊。这个大框架呢，到目前为止它没有超脱啊，而且它非但没有超脱呢，它甚至还变成了一个观察、评测、分析全球央行流动性宽松和紧缩这种周期的敏感性的一个指标。那鉴于现在加密数字货币呢，它已经成了一个非常大的资产类别啊，尤其呢是它这个带头大哥比特币啊，因此呢，我们观察比特币走势的强弱呢，其实可以帮助我们，或者有助于帮助我们判断和感受宏观流动性宽松与紧缩的这种转换周期。那也正是因为数字加密货币的这种投机性质啊，所以我们有句话叫春江水暖鸭先知啊，因此呢，这个数字加密货币可以成为我们判断全球宏观流动性的一个敏感性指标，帮助我们呢去研判分析其他资本市场，比如股市、商品、楼市各个市场走势未来的趋势变化。那最后呢，我还想说一点就是呢，大家可以发现现在炒币的年轻人非常多。那原因是什么呢？这个参与炒币的群体的赌性都非常强因为它杠杆很高正所谓赢了会所嫩模输了大不了单车变摩托。那现如今呢，各个投机市场的门槛越来越高。比如说，如果你去炒作北京、上海、深圳的房产，可能需要千万级别的资金参与。那买上如果500股的茅台你需要100万人民币这些参与的门槛呢都非常高。但是你买一些狗币之类的2、3线的数字货币呢，可能只需要几万、10几万。所以大量的年轻人呢参与到这个市场寻求呢摆脱996的生活脱离躺平的状态，让人生呢能有个盼头。这一切呢可以说都为这场史诗级的投机狂潮埋下了深刻的种子。好了，今天的分享呢就先到这里，希望大家呢有所收获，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